苦练20年的特瑞遇到半路出家的河池特瑞，结局会怎样？来欣赏一场非常秀的对决了哈，来自这个佳佳打这个河池，河池用的是三个小武枪啊，佳佳用的是他两个小武枪，还有一个东丈，双方打得非常的激烈啊，然后要秀操作了，开始升龙模式啊，哎，开始升龙，战地打一波乱动，再次放倒，下正好乱动，这一波撞到了哈。像这种阵容的话，看快节奏的会比较爽。哦，一个这波太远了，哈老二直接抢重拳啊，喷拳喷死了。这些大门喷完之后不敢乱动，哎，点到乱动，好抓一个，来暴气，对，哎呦，暴气之后这个反摇 B 没出来呀、啊，或者 AB 没出来呀、啊，双方互相牵制，好。看来刚吸爹继续压，等跳，你大跳就升龙哈，老二。前冲再次打到乱动了哈，下 A 然后用这个三吸爹升龙啊，鞭尸的。老二其实很喜欢抢这个重拳哈，你落地如果想干嘛，他可以抢到这个重拳。好，跳低命中之后下 A， 然后反腰腿接上，哦呀舒服，一套大灌篮。潇洒的一套穿三啊，好点赞直接看。这个佳佳的话，他的特瑞其实玩的也很不错哈。这一波抓到一个低头之后 ，AB 过来折左右，折中了哈，还想来折，老二抢抓。好，控防抓拆再抓，再来拆，这一波正向防住了，好升龙没有了。点死你，没办法，不跳的话他磨了你啊，你跳的话他又在下盘等你啊。刚有啊，等直跳哈，碰对手乱动，这一波卡死的角落，好电招等升龙，就是卡死角落哈，三吸很牛批哈，距离远的话他就升龙，距离近的话他就直接三吸，再次对空打中对手的逆向，刚一个二二有点被动啊，继续点啊，节奏越来越快了，现在继续三吸啊，固定的套路我感觉哈，没用啊，佳佳的特瑞也是也有东西的。老二的大门看看，对，被确认了，有点伤。好，先拿下再说。哎呦，广西篮球山招牌的动作，开一个，抓了，正吗？不正，跳低，再跳低。没办法，打不中，再次干倒他爹，还有晋升机会，有墨，别 AB 啊，别赌，慢慢来 ，AB 一定要卡好时机哈、啊，你如果 AB 卡不好时机，东正直接秒了，好，耐心等到了一波好回报啊，升龙不中啊，直接反杀。哎，踹一脚，好抓过来，有机会哈、什么东西啊？这一波落地摇快乐呀，他应该是一个蓝之山这一个出云头的复合指令。如果是近一点的话，出招慢一点，其实是可以抓到蓝之山的，但是他偏偏快了。好，我们看决胜局，大能 AB 嘛，重拳接上独有三段。哦，也太近了，好，跳起重拳，气武士踢起来，荒谬，哇，这一套伤害真的爽啊！升龙，升龙等你呢，
这两个人打起来真的是贴身了啊，贴身来的都不打牵制了，真的。左右泽再次命中啊，很烦人，有没有发现？低头之后 ，AB 过去左右泽啊，这招成功率很高。哦哟，逆向，可惜失误。反应好快啊！继续点阵第一哈，拉后，拉后等真龙。这么难受吗？哇，二技被打动不了，打到后防，后防打死了。啊，看看这把的水门还有机会没有啊？就这被放倒了。好，头上符，这个头上符看得很精准呐、啊。哎呀，随缘生人了，这是，这生龙乱来的吧？还好啊，三下五除二，先干掉了。太极想要蓝之山，拍倒，蓝之山，彩头被跳了，不跳还得蓝之山。你拦我还是我拦你？好，头上符，头上符，地雷阵。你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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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踹死你！关注羞羞，不易走丢。